那么在今天呢，立法院正式的开议，也邀请到了行政院长陈建仁来到立法院进行施政报告。只不过先前呢，国民党团是提案呢，希望能在今天由陈建仁来进行实案的专案报告，未能成行，因此国民党呢，在今天呢，也在陈建仁上台之前发动杯葛，不仅是不让陈建仁上台呢，更是自备了麦克风到议场内来抗议。那么呢，这也引爆了蓝绿之间的冲突，国民党跟民进党的新科立委徐巧芯跟黄捷，甚至是在议场内呢，是直接爆发了激烈的口角。那对此呢，两人在今天下午也都出面还原当时情况，一起来关心。是开议的第一天，那很明显就是国民党马上就带头违规，携带个人的麦克风进到议场。那根据我们的议事的这个安全的管理规则要点里面就有提到，在会议中是不能带个人的麦克风了，所以其实从头到尾就是国民党违规在先。那可以看到国民党就是没有本事，只会闹事。那除了说中间一直用麦克风在大声喧哗之外，那中间也瘫痪了议事40分钟。怎么可以去动手抢别人的东西呢？这个麦克风又不是你黄姐买的，你平常在路上看到别人啊，你说啊这个地方哈、啊、禁止抽烟，你就可以去抢下他的烟吗？不行嘛，你可以，如果今天有人违规抽烟，例如说柯建铭经常在立法院违规抽烟，那如果黄姐在立法院碰到柯建铭正在违规抽烟的时候，他可以说先生，请你不要在这里抽烟，他也可以说还有，我现在叫环保局来开罚你，可是他可以直接徒手去抢过他的烟吗？当然不可以啊，这是一个犯法的行为。最好笑的说呢，他使用了以色列防身术。请问绕跑是什么样的以色列防身术？没有看过以色列人这样使用防身术的，看到快笑死。好，可以听到呢，民进党立委黄捷是强调呢，国民党其实是违规在先的，违规的携带这个麦克风来到议场内抗议，因此自己才会上前来制止。黄捷呢，更是很批这个国民党呢，这个瘫痪议事40分钟，非常的不应该。黄捷也透露了自己先前呢非常苦练这个以色列的防身术，没想到在今天开议第一天就派上了用场。不过面对黄捷的批评呢，对此国民党立委徐巧芯呢也是猛力的回击，是很批这个黄捷说，不管有没有违规在先呢，都不应该上前来抢别人的东西。那徐巧芯呢更是很酸这个黄捷，当下呢甚至还绕跑，这叫什么以色列防身术？新国会开议第一天，蓝绿就战力满点，隔空交火。